漂亮的卷饼的样子，配着这个沙拉一起吃，非常好吃。这几条就是我们平常会喝的，但是现在就是知道了这个想法之后，我就也比较放过自己。然后，嗨大家，今天这支影片呢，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平常我们早餐都会吃些什么。因为上次那支 Weekly Vlog 的影片嘛，我就有录到我在吃蛋饼，然后我就有朋友笑我说，哦，又在吃蛋饼。对，我真的很常早上都是吃蛋饼。但是呢，其实平常我们也很常会做一些不一样的早餐。那我就想说，我可以在记录生活的同时，也把我平常吃些什么记录下来，然后分享给你们。那这样子呢，你们在煮饭不知道要煮什么的时候，就可以有一些灵感。好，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们上次去超市补货的时候有买了 tortillas， 所以就想说今天来做个 burritos。那 burrito 呢，我们很常就是一次会做好几卷，然后把它冻起来。那早上要吃的时候就直接气炸一下就可以吃了。那备料的部分其实很简单，我们这次肉用的是 chuck roast， 然后还有甜椒、洋葱跟蒜头，就是腌肉的时候要用的。那这边就是我们会使用的一些腌料。那大家其实可以根据自己喜欢吃的口味去做调整。那基本上就是会加 paprika 孜然粉，然后盐、胡椒、oregano， 然后油的部分我们是用柠檬味的橄榄油。那大家其实可以用一般的油就好。那它在切菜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先来热锅。等一下就是先把甜椒跟洋葱炒香，然后起锅，肉再下来煎。煎完之后菜再回来拌炒。那炒完之后呢，再去加一点柠檬汁，或者是说如果你们觉得咸味不太够的话，就这时候再加一点盐就好了。要把它捞出来。然后就是现在再来煎肉，甜椒跟洋葱差不多就是要炒到这个样子，就是边缘有一点点的焦香，这样吃起来才会有香气。肉差不多炒到半生熟，菜就可以再回来一起拌炒。馅料炒好后就可以先盛起来，然后就去煎饼皮，等下就可以包了。那如果是像我们平常会多卷几卷去冻起来的话，那要等馅料完全放凉，收汁收的差不多了再去包，这样饼皮比较不会就是太湿软。好，那它在煎饼皮的同时呢，我就先来准备等一下吃卷饼要用的一些酱料。第一个要做的就是 guacamole， 那就很简单，就是酪梨、洋葱、柠檬加上黑胡椒跟盐。酪梨我可会了。颜色很漂亮哎。接下来就是把它们搅拌搅拌，然后大概这样子的分量，我会加1/4个柠檬。哦 shoot！ 洋葱丁好像有点大块，希望你不会介意。不用啦，我要弄，你不要弄，我只是想洗手而已。就加一点黑胡椒，加一点盐，짜란，这样就做好了，超级简单的。yogurt酱的部分呢就更简单了，我们就是用 Greek yogurt， 然后再加上一点蜂蜜，还有柠檬。我们用的 yogurt 呢是在这里的 Costco 买到的这个 Greek yogurt。那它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甜味，所以我们的蜂蜜会多加一点点。那如果你的 yogurt 本身就有点甜味的话，蜂蜜就不需要这么多。那 yogurt 的部分呢，用的大概就是1大匙，然后蜂蜜呢就看你自己要吃多甜。哦，我们家蜂蜜会没了，大概这样的量。然后就再加1/4颗的柠檬汁。
那这样优格白酱的部分就完成了。那 tortilla 也煎完了，那我们现在就要来组装我们的 burritos。那我们就先放酪梨酱。那如果是要冷冻起来的话呢，这2个酱就先不要包，这样饼皮才不会软掉。哇，希望我煮成功。我料包的有点太多了，所以卷的没有很好看。料再少一点的话，就可以卷出漂亮的卷饼的样子。好，那我们要去吃早餐啦。大家早安！今天早上呢，我想来弄个早餐，然后我想弄那个 burrata， 把它做成一个红茶桃子 burrata。我之前看过别人这个食谱，然后我就试着做过，就很好吃，很喜欢。然后再弄个蒜香奶油吐司，就是一个简单的面包加水果的早餐。好，那我们开始吧。我现在要先用桃子，因为桃子弄完之后要冰一下，然后这个过程我刚好可以去做早餐的面包。削完皮了，现在就是把它切块。好，桃子切完了，那现在就是要再加红茶粉跟蜂蜜，然后我用的是台湾带过来的这个红茶，因为我家里现在其他的茶叶都是叶子的，就是泡开来会有叶片状的，那只有它是红茶粉，所以做这个的话，我都是用红茶粉做。然后再加蜂蜜，蜂蜜这个就是看你自己喜欢吃多甜。然后呢，就是把它们搅拌搅拌，尽量让每一块桃子都要碰到蜂蜜跟红茶。好，那我就会把它包个保鲜膜，然后去冰箱冰一下。好，那趁现在在等桃子的时间，就可以赶快来把吐司做一做。生香奶油吐司超级简单的，首先我会先切奶油嘛，然后我会把奶油拿去微波，这样子等一下就比较好去拌蒜粒跟涂在面包上。然后呢，就来切蒜头，放进去。好，然后就是把它们搅拌搅拌。然后我会再放这个 parsley。我这次用的吐司是这个，上次在 Whole Foods 买的 Carson Toast。给你们看这个吐司，它本身就是很 flaky， 所以它烤起来就是很脆、很香、很好吃。好，这样就可以拿去气炸了。因为这个面包我没有动，所以我大概就是355度烤个6分钟，等下出来再看看它烤的怎么样。等面包的时间，桃子应该也腌的差不多了，噔噔，超香的。然后呢，这就是 burrata， 我们就拿1颗就可以了，像个包子一样，这样就好了。等一下吃的时候，就是把 burrata 切开来，然后就跟着 cheese 一起吃，非常好吃。面包好了，咻，
就是烤起来超级漂亮，而且很香。早餐做好啦。那什么？安安吗？有，大家都有找你，大家都有找你，你躲起来啦，对。过来，乖哦。我们现在出门一趟，因为今天有一个 Fish and Chips 的餐车来我们家附近 pop up， 我们就想说要去买买看，然后当个下午的小点心吃吃。我们到了，你看已经有人在排队了，赶快去看看菜单。Can I get a fish and chips with double fries and 5 cupcakes? And I'll have the tartar sauce and the sriracha mayo. 拿到我们的餐了，啊，看起来好好吃哦！嗨大家，我们回来了，赶快来试试看。薯条是好吃的，好险！因为我刚刀剥到薯条的时候，我有点紧张，怕它是不好吃的薯条。来试试看鱼，好好吃哦！去拿一下酱。这个是鳕鱼球。鳕鱼的口感就比较松散，比较软一点，可是配这个酱很好吃。开心。大家早安。今天呢，我们等要出门去看 MJ 的音乐剧，所以现在就是要准备一下，化个妆，等出门，想说可以顺便跟你们聊聊天。昨天其实工作到很晚，但我觉得好像，你在家里自己工作，而且你又是设计产业，就很容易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因为你的工作跟你的生活会有点难切割开来，然后再加上说设计这个产业本来就很容易，就是会有一个工作的高峰期嘛，你可能突然间现在很有想法，那或者说你的设计到一半的时候，你不太会突然间停下来，所以就会有明显的那种工作高峰期跟就是工作比较低的时候。今天妆前用这罐。这罐真的是干肌好朋友。我平常出门如果没有什么太大的活动，就只是简单出个门而已，那我不会擦到粉底液，我会只擦适底乳而已。那我擦的是这支 Sisley 的适底乳。我觉得因为一直都是在家工作的关系，然后再加上我是跟我男朋友一起工作，他也是产品设计师。那住在一起又一起工作的状况下，其实很容易你的工作生活就是分不开。我觉得这也不只是单纯在说这个工作的状态侵占到了我的休息时间，就是这是一个恶性循环，它会互相影响。比方说我可能心理上就会觉得很累，那隔天在工作的状态上，我就觉得我今天可能还要工作到很晚，或者是我昨天已经工作到很晚了，那我今天就会更想要偷偷的再偷懒一下，这个拖延症的状况就会更严重。总之这个状态呢，就是让我们有一段时间觉得我们的生活不是那么的有在轨道上嘛，很常好像就是会有一个很明显的大量加班状况，跟很明显的就是休息状况，可是这样好像不是理想的，我们很希望可以有正常正确的 work-life balance。现在来上个遮瑕，用的是 NARS 的这个白罐，
回到 work-life balance 这个话题，我前段时间就是看到了安海瑟薇的一个访谈，我就觉得他好像有把我就是点醒。他就说他觉得 balance 这个词本身就是一个很辛苦的词，就是你好像需要很努力的去维持住，你才会有这个平衡嘛。你好像有稍微一点点不小心啊，稍微一点走错啊，稍微某一个部分疏忽了，整个平衡就被破坏掉了。他觉得这反而会让人的心理压力非常大，你好像必须一直都是平衡的、完美的。那他就觉得说，我们一直提倡 balance 这件事情，真的有比较健康吗？他好像给我们带来了很大的压力。那他就说，他跟他的朋友也讨论到了这件事情，然后他们想要去提倡另一个字 harmony。因为和谐这件事情对比平衡来说，和谐是有比较大的宽容度的。我们维持一个大方向上的和谐，而不是每一天都要逼自己非常的平衡。也就是说，比方你今天觉得你某个部分少做了一点，那我们就明天呢，或者是后天、下礼拜去把它补回来。我们只要有意识到说我们有点疏忽了某部分，或是太重视某部分，那我们就是在前进的过程中慢慢的调整嘛，而不是让自己每一天都要注意到你每个面向都做到了，都做得很好，这样你会减低你的压力，然后长期来看，其实你也并没有疏忽任何一方，对不对？以前比较容易因为一个短时间的没有做好平衡这件事情，然后就比较容易给自己压力，就觉得说我是不是又没有做好啊？或者说我已经有做规划啦，怎么没有跟着这个规划走啊？是不是我又太拖延了，我又太不注意了等等的。但是现在就是知道了这个想法之后，我就也比较放过自己，然后心态上也比较好，就会觉得我只要能够一直都有在注意，大家都没有被忽略，每一件事情我都有在不同的时间点去把它捡回来做，那就很棒了。今天要用的眼影盘是这个，这也是一个老网红了。其实我没有非常了解 MJ 音乐剧的背景，就是我没有非常了解 Michael Jackson 这个人，所以我本来在决定要不要去看的时候，我有一点犹豫，我很怕会没有共鸣，但后来想说就当去听个音乐会，对不对？所以就还是决定去看。那等一下看完再跟你们分享，我觉得心得如何。好，我赶快去换个衣服，真的赶快出门了。我们刚刚火速的出门了，我们要在1点钟赶到歌剧院，然后现在已经12点19了。好，希望我们可以准时到达。等一下再跟大家分享看完的心得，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在美国基本上进出这种场馆都不能带太大的包包，所以我都是准备像这样的小包包，然后就只带卡夹跟手机，这样子就好了。因为你带太大的包包，它反而会被检查，然后如果你东西又不能带进去，你又要再折返回车上，就是这个过程会拖得非常的冗长。我们到剧院了，现在就赶快排队验票进去。As a courtesy to the company, please take this time to silence all mobile phones and electronic devices and put them away for the duration. 大家，我们刚刚看完表演回家了，真的很好看。但我想说，等一下再来跟你们分享心得。现在呢，我先赶快来弄一下今天的早餐。那因为我们今天出门前没有先吃早餐，所以这个会是我们的第一餐。所以我想说，就来用一个快速简单的鲔鱼沙拉配面包。好，开始吧。料的部分呢，我们就是用小黄瓜、洋葱加上鲔鱼罐头的鲔鱼。酱的部分呢，我就会用 yogurt， 然后加上美乃滋，然后我会再加一点这个芥末籽。
这样就做好啦。然后我现在就去烤个面包，等下就可以配着这个沙拉一起吃。烤好面包了，然后就可以配着这个沙拉，然后一起吃，非常好吃。我用的这个面包呢，就是在 Whole Foods 买得到那个 Cranberry Pecan， 它搭起来就是还会有点蔓越莓的那个甜甜的味道，然后有点坚果的香气，配这个 sourdough， 真的很好吃。很推荐大家都可以去试试看这个沙拉，真的很简单，然后又蛮健康的。然后如果你想要更健康一点的话，你就不要加美乃滋，你就加 yogurt 就好了。然后我觉得配上黄芥末的味道很棒，就是如果你有这个芥末籽的话，就是可以加一点到这个沙拉里面试试看。这是一个快速、简单、方便又很清爽的一个早餐食谱，最近很喜欢这样吃。好，那我要去吃早餐啦。刚忙完了，然后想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今天去看 MJ 的一些心得。就我出发前不是有说，我原本有点犹豫要不要去看，因为我想说我对 MJ 的生平没有非常的了解，我怕去看了之后会没有共鸣，然后出戏等等之类的。但我发现完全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其实 MJ 的歌大家就都是蛮耳熟能详的嘛，那他就是会在他演出这些歌曲的过程中去带出他当时可能背后的经历，然后或是他童年的一些回忆等等，让你更了解整个时空背景。所以就算你完全不了解，然后就是一片空白的进去，你还是可以像在听一场演唱会一样，就是听到所有这些很经典歌曲的表演。然后这部剧有一个我很喜欢的地方，是它的场景切换真的做得非常的好，它不会让你觉得有一种很明显的切割感，好像从这一幕再切到下一幕，然后再跳这样，它就是整个把你融在一起。它可能从排练，然后就直接转场到它已经在正式演出了，或者就是甚至是在这个演出的过程中，他去带出他当时可能脑子里面在想的是，他经历过的很多 struggle， 他可能跟他家人之间的 family issue， 或是说他跟他父亲之间有很牵扯的情感，就他同时不太喜欢他父亲的一些点，但是还有很希望他的父亲能够认可他，有一种拉扯感，就是整个有把那个表演的张力做出来。那他整部剧呢是有安排一个角色，是一位记者，从头到尾就是一直跟着 Michael Jackson， 然后以一个在拍纪录片的形式去对他做访问。那也透过这些访问，也让观众可以更理解当时 Michael Jackson 可能在想些什么，他经历了些什么样子的故事。那他整个这样子的过程，他每一个年纪的切换，每一个场景的变化都很像在看电影一样，你不会有那种一幕一幕舞台剧中拉下来再升起的感觉，就这点是我真的觉得他做的非常厉害的一个地方。另外就是这部的演员真的表演的非常好，那个成年的 Michael Jackson 在台上演唱的时候，那个舞步啊，他的声线啊等等的，都会让你觉得哇，我是不是真的在看 Michael Jackson 现场演出啊？那他也有很适当的去表演出，就是成年的 MJ 他的个性已经比较down一点点了，没有像以前年轻的他那么大鸣大放。那他另外一个演员就是有演出他年轻那种非常有活力，然后唱的方式、表演的方式都让你感觉得出来，他在整个成名的过程中，他经历了很不一样的洗礼。这整个过程呢，也真的会让观众就是很感觉得出来，有点心疼。他确实经历了非常多，所以他的个性从他年轻的样子到他成年的样子，已经有明显的转换了。总之呢，这部我真的蛮推荐的，完全不会有说我原先那些担心，觉得说我不了解他的生平，我会不会看不懂？我觉得反而会在这个过程中，你更理解这个角色，然后因此就非常的入戏。而且我觉得美国的观众真的都超级捧场，他就是在每一首歌的时候，大家真的就是尖叫，然后鼓掌，甚至会跟着唱等等的，就是你可以看得出来，这就是他们的一代巨星，然后是他们每个人心中的回忆。那我觉得那整个现场气氛也非常好，跟我以前看其他的音乐剧或是歌剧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这是我自己是蛮特别的一个体验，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们有机会有看到有在巡演的话，真的很可以去试试看。嗨大家，我们前段时间把家里的胶囊咖啡喝完了。我们平常家里都会有咖啡豆，然后就会磨豆子手冲来喝。但是有时候上班前就真的只是想快速弄一杯咖啡的话，都还是会喝胶囊比较快。
前几天看到，它官网上有满10条就送30颗，我就想说，哦，好机会，赶快来订一下。然后今天送到了，来跟你们一起开箱一下。我这次回购了一些我们平常常喝的，然后也买了一些没有喝过的，但看别人很推荐的。这几条就是我们平常会喝的，这次就是回购。我平常喜欢喝偏苦、偏中深焙的，然后喜欢配牛奶，所以这几条都蛮适合这样子的情况。那这一条 Arpeggio 是我一直以来都超级喜欢的，它就是带有一点可可的香气，然后油脂蛮丰厚的，所以整体就是闻起来很香，然后配牛奶也非常的适合。然后这支尼加拉瓜，这支它就是比较平衡一些，我觉得它带有一点点蜂蜜吗？谷物类的香气，那它没有那么的浓厚，它喝起来也比较平衡，比较不是那么厚重的咖啡，是一个偏清爽的中深焙，所以还蛮喜欢的。这支是伊索比亚，这支我们也很喜欢，它是相对比较偏酸一点，然后带有花果香的咖啡。这支我们也很喜欢，就是直接当黑咖啡喝，但它配牛奶也蛮适合的。这支是 Venezia， 它带有一点那种焦糖跟谷物的香气，然后它是完全不酸，就是偏苦偏醇厚的那一种咖啡，然后整体也是蛮平衡的一支。然后最后这个是我不会念 Nociola， 它是他们家的那一种，就是 flavor 的那个系列。他们家这个系列有些喝起来会有一点人工的味道太重的感觉，但这个不会。所以有时候想要喝就是有一点点榛果风味的咖啡的时候，我蛮喜欢用这支的。再来这边就是一些没有喝过的，看别人的推荐的。这支是 Paris。也是偏苦偏醇厚的那一种咖啡，然后看别人说就是也很适合配牛奶啊。那因为我们通常都是喝拿铁嘛，所以我也收了这一支。然后这支是 Lisbon， 这支我也一直都很想买，因为它的焦糖长得超级漂亮。它除了漂亮之外，就是蛮多人也很推荐说它有一个坚果的香气，然后搭牛奶也很适合，是一支很顺的咖啡，所以就试试看。然后再来这个是 India。这个看别人说是一支蛮重的咖啡，然后它的香气有一种辛香感，然后比较浓厚的醇厚的质地，可是配燕麦奶非常的好喝，所以就想说那可以试试看，因为我们之前也有买过一支也是这个定位的，叫做 Cape Town， 然后我非常的喜欢，所以这次就换 India 来喝喝看。那最后这个应该是就是期间限定的，这个是 Yuzu Vanilla。不确定会不会好喝，因为它也是 flavor 的嘛。但听别人说就是有一点柚子的苦味，然后也有果香，然后应该会还不错，期待。然后最后是他送的咖啡，其实他送了4条但他写说总共是30颗，我还没有打开来算，所以我也不是非常的确定。那他送的都还不错，这支是 Roma 也是蛮多人推荐的一支，也是偏苦的咖啡。然后这一支是 Ristretto， 这支很多人都说很像是我刚刚前面，很多人都说它跟我前面说的这一支 Arpeggio 的定位很像，所以应该也是一个还不错喝的偏苦的中深焙的咖啡。然后再来这支 Scroll， 这支是我喝过的，它也是一个很适合配牛奶的咖啡，它也是蛮平衡的一支，没有特别的酸，没有特别的苦，然后油脂的量我觉得还不错，所以闻起来的香气跟牛奶结合后的香气都还蛮棒的一支。最后这个是 Maple Pecan， 这是他送的，然后我也没有喝过，但听起来应该也不会差吧，就是有一种枫糖的香气跟 pecan 的香气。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去把咖啡整理一下。你们看 Lisbon 的胶囊真的超级漂亮的，每
次把胶囊补货完，就会觉得好漂亮哦，心情真好。上班煮咖啡也会开心一点。好，那今天的影片就这样子啦，希望你们会喜欢这样跟我一起准备餐点的日常小影片。那我也想谢谢所有在我开始经营这个频道后，就给我很多鼓励跟支持的大家。就不管你是我身边很亲近的朋友，或者是我们可能完全不认识，但你愿意在我的影片下留言，愿意按下 likes， 愿意到 Instagram reach out 我，或甚至就是帮我按下订阅键，这些我都非常非常的感谢跟感动。真的很谢谢大家的欣赏，这也真的给了我更多的动力来分享更多的内容。有时候真的就是看到自己很喜欢的东西，然后分享出去，那你们也有共鸣，也给了我很棒的 feedback， 就觉得哇，这个交流真的很有意义。那就 as always， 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的影片嘛，就有录到我在吃蛋饼。小佑，不要过来，不要蹭哦，不要。肉骨酱的部分呢就更简单了，我们就是用 Greek yogurt， 然后再加上一点柠檬，然后再加一点蜂蜜，然后再看你自己要不要加一点黑胡椒跟盐，就这样子而已。为什么？其实平常我们也很常做一些不一样的早餐。那，吃生肉。